徐轩轩出来见访民了，你当官就要为民做主，否则要你在这儿干什么呢？光享受纳税人的钱，享受纳税人的所有，就是不为纳税人做事儿，把抢去的财产都还给我们。把抢去的财产还给我们。徐学渊，当官为民做主，懂不懂啊？把抢去的财产还给我们。徐学渊，把抢去的财产还给我们，不要总做那些没屁眼的事儿。小猪头小队长都说了，老干没屁眼的事儿。把抢去的财产还给我们。无耻！